我只是觉得，你做出这么重大的选择，一定要想好，因为这关系到我们3个人的幸福。那好，我的答案就是，我选择董事长，他才是最适合我的。我希望你能找到属于你的幸福。我知道了。秦江，静怡的态度已经很明确了。说实话，这件事儿让我一直很纠结。本不应该发生在你我之间的事情，却已经发生了。唯一解决问题的办法，就是让静怡自己选择。而她现在已经做出了选择。我知道。静怡回来了，妈，于董事长来了。您好，怎么是你啊？请坐吧。你好，叶文彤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好，那我去倒点水。谢谢。你和叶静怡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妈，我不都已经跟你说过了吗？是这样，我来是想告诉你，我非常喜欢你的女儿叶静怡。您觉得这合适吗？您可是个有头有脸的人，岁数几乎和他的父亲差不多大。如果叶静怡做错了什么事情，你应该教导她才对，怎么却反过来随着她胡闹呢？我是比静怡大了不少，但我们俩很投缘，而且有很多的共同爱好。其实年龄不是问题，你放心，我会让静怡幸福的。我来跟你说清楚啊，我不会让叶静怡嫁给您的，请回吧。妈，我该说的话都说了，您回去吧。妈，别再跟我说了。真是抱歉。没事，你放心，我相信一定会好起来的。那我先走了，我会给你打电话。路上小心。好。怎么会是这样？你怎么会是这样啊？你真的要嫁给他吗？啊，你疯了吗你呀？他的年纪跟你爸爸差不多大，你却让我收他做女婿。年龄不是问题，这对我来说不重要。那什么重要？我问你，什么对你重要？姐，你不知道他和于哥的关系啊？我知道，秦江是于金把兄弟的孩子。什么？天哪，清江的。那于清江他知道这件事情吗？知道。你疯了你呀！姐，你也太残忍了吧你！你以为我想这样吗？可谁来管我们了？谁来管爸和小宝了？我发现，只能用残忍来反击这个残忍的世界。你们不要再反对我了，我的决定是不会改变的。静怡，你给我听着，不许你嫁给于静，我就是死了，我也不会同意这件事情的。妈，对不起。姐，静怡，静怡，你以为我跟你有相同的想法？
其实我没有。如果有的话，我就不会和董事长在一起。住的好好的，你干嘛走啊？不是，怎么着？你等爸回来你说。你这是要干什么？柯叔他要走，你一定要怎么走？让他走吧。爸，他需要冷静。静怡，就算妈求你了，求你再考虑考虑，不然妈死后都没脸再去见你爸了。你做了这样的事情，你让我怎么面对他？妈，请你理解我，我没有别的办法。为什么？我要弄清小宝的死因。现在我没有不能做的事情，比嫁给于京更过分的事情我也能做。我现在已经没有什么不能做了。叶静怡啊，你要是这样的话，那咱们娘仨就一起死吧。尹秘书是我，你让人事部按我的要求去做了吗？好的。叶静怡已经很了解公司了，我想要不了多久，她就能做得很好。对，还有，把于清江尽快的调到总部，对，越快越好。哎，你听说于总的事儿了吗？他要调到总部去了。咱们于总高升啊，是情理之中的事。我要是董事会，直接把他调到董事局。你们说什么？姚总，啊，于总要调走？对，我刚从总部回来，说于总要调走，这里要调来个新经理。真的？是，他们是这么说的。倩倩，怎么了？老公，我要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于清江被调走了。什么？于清江被派到总部了？真的呀？没想到于京帮了我们一个大忙啊！问题是，现在谁来顶替这个位置呢？哎，你管他是谁呢？总会比于清江好的。要这个，这个，哎，这个也不错，这个也要。结婚戒指我已经帮你定做了，今天就买这些。其实，您不用这么破费的。你马上就要成为我的太太了，这些首饰是起码的，如果你不喜欢，我们还可以换家店。不用了，我看看。就这个好了。好，我现在就给你戴上吧。哥，说，咱们找地方谈谈吧。就这儿聊吧。你如果想改变爸的主意，还是跟我回去吧。离开家是解决不了什么问题的。说实话，我也不想爸去叶静怡。行了，这事儿就不用聊了。对了，你知道你已经被调到总部去了吗？他的主意吧？对。
哥，你去哪儿啊？叔叔，别劝我了，我不会答应你去总部的。我是公司的董事长，我有权利指派你去任何合适的地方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你是想把我调开，让叶静怡接替我的位置，让她直接面对王静跟姚倩倩。你要支持她复仇。没错，他想做的事情，我都会支持。你不是真想帮他，你要真想帮人家的话，当时他父亲，你的好朋友落难的时候，你就应该帮忙。于世江，你一点不像你的父亲，头脑简单，感情用事。我甚至怀疑你能否有能力在这个商圈混下去，竟然为一个女人失去理智，寝食难安。你不用冲我嚷嚷，叔叔，我非常理智。叶静怡是我最爱的女人，为了她，我可以放弃一切。你行吗？可是你别忘了，他已经明确表态了，你现在需要的是恢复理智。我很理智。你们俩现在没有结婚，我有机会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不会轻言放弃的。好，你既然不愿意去总部，那就去美国散散心。那儿的保健品厂也需要人去打理。你这是公报私仇。什么私仇？我跟你之间有私仇吗？我是想让你到那儿冷静一段时间，这样对你对我都有好处。这是我的决定，也是公司的决定，你必须服从。小宝，姐姐永远都不会忘记，他们是怎么对我们一家人的。什么事？我有一些东西要给你，能见个面吗？在哪儿？静怡来了，请问你需要点什么？蜂蜜柚子茶。好的。找我有什么事呢？静怡，别对我这么冷漠嘛，我是想让你祝贺我的。祝贺你？我怀孕了，本来想早一点告诉你的，可是后来出现小宝的事情，所以我就没说。最近呢，王静和他妈因为我怀孕的事情都非常开心。对我也非常好，静怡，你不替我高兴吗？恭喜你，倩倩，我真的很高兴。真的吗？是真心的。我还以为你会生我的气呢。我为什么要生你的气？我自己不能生，但如果你能为妞妞生个弟弟或妹妹，那就太好了。你这么看得开，真的很让我惊讶。别太惊讶了。以后还有更多惊讶的事等着你呢。是吗？你是说小宝的事情？过去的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我现在的心思完全想放在我现在这个孩子身上。啊，静怡，这是什么？本来小宝的葬礼我应该去的。可是后来一想，大概没有人愿意在那个地方看到我。但是，我很想表示一下对小宝的关心，所以这个你收下。你也难过？葬礼办得怎么样？对于你来说一定很辛苦吧？不过还好啊，有于清江陪在你身边安慰你。哦。于清江是不是要去韩国出差了？哎呀，真的很痛心呢。
嗯，好了，我该回去了，我先走了。静怡，如果有什么难处，尽管给我打电话，我会尽力而为的。好的，抓紧时间，享受你的幸福吧。谢谢。于新疆那个位置还空着吗？是的，他们说会暂时空缺着。很奇怪呀，按理说，像这种位置不应该空着的。喂，于董你好，王总你好啊，哈哈，很久没见了。那是这样，周末你有时间吗？我想邀请你参加我的订婚宴。订婚宴？怎么，你感到很吃惊？是有一点惊喜。可以冒昧的问一下，未婚妻是谁吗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好的，到时候见。这个世界真的是越来越奇妙了。于金要订婚了。静怡，你说王静和姚倩倩到时候看到我未婚妻是你，他们会崩溃吗？订婚以后，你就是我的代言人，直接顶替清江，在破乱的位置，这样你就可以大展拳脚了。那于总怎么办呢？我另有安排。最近姚倩倩设计的服装销售量直线上升，你不觉得这里面有问题吗？什么意思？如果我是王进，我就会把姚倩倩设计的服装全都买下来。你是说他们会用自己的钱去买自己设计的衣服？有这种可能。既然你早知道这件事情，为什么不出来制止他们？我是商人，他们这样做对公司只有利没有害，但是对你是一个绝佳的机会。我明白了。哎，倩倩。于金的订婚跟于新香的背调是不是有关系啊？你想太多了吧？也许是吧。哎，不过我总觉得于清江被调去总部这件事儿吧，有点不对劲儿。哎，你说是不是于金想把自己的未婚妻安排进来啊？不会吧？不过你放心，我肯定会和她成为好姐妹的。就你？怎么，不相信我的交际能力啊？相信，相信。睡觉吧。睡觉。喂，静怡，是我就在你们楼下。如果你为难的话，咱们订婚仪式改天吧。不，就今天。妈，喝点粥吧。不管你怎么做，我都不会改变主意。那你还管我干嘛？啊，干脆嫁给那老头吧。只不过，以后别再叫我妈了。妈，你不用那么难过，因为我们本来就没有血缘关系。从某种程度上说，我们就是陌生人。我们可以做回陌生人吗？妈，我知道这对您来说很难接受，可是这是我自己选择的路。你是什么呀？啊，悲剧故事里的女英雄，为了复仇而牺牲自己？你别劝我了，我就是死也不会去的。我没要您去，粥凉了，快喝吧。妈，对不起。静怡啊，你
看不出来吗？这是死路一条啊！妈，就算是死路，我也要继续走下去。我还要拉着王继、杨倩倩陪我一起走，我不会独自走上这条死路。静怡。 倩倩，还没好呢。好了，行吗？很漂亮，快点吧，要迟到了。我们和于晶的未婚妻是第一次见面，我可不想被他比下去。谢谢。一会儿跟新娘多聊聊。放心吧。哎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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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各位来宾、各位朋友，欢迎光临于金先生的订婚仪式。订婚仪式即将开始，请大家抓紧时间入座。朋友们，在这世上有一种东西甚是奇妙，它能够将两个原本不相干的人牵引到一起，那就是缘分。二位新人因为缘分而相识，因为彼此欣赏而相恋，因为离不开对方而决定相守一生。在今天，他们即将举行订婚仪式。 那首先就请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，有请准新郎新娘入场。在朋友们的祝福声中，在美丽的鲜花的映衬下，二位新人缓缓地来到了典礼台上。那今天于金先生作为男主角，他也有话要跟大家一起分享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各位朋友，首先要感谢你们的到来。今天我的心情无比的激动，因为这是一个非同寻常的日子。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， 我要向大家介绍我的未婚妻叶静怡小姐。她是在不经意中走进了我的生活，我们一直走到今天。我的下半生能有静怡的陪伴，感到无比的荣幸。谢谢大家。那在这个神圣的时刻，也请我们大家一起来见证他们的幸福。 妈，我回来了。哦，哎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呀，怎么了，倩倩？没事没事。怎么了？他就受了点惊吓，我带他看过医生了，医生说没事。孩子没事吧？啊，对呀对呀。孩子也没事。
你们是不是遇到什么事情了？于静的未婚妻是叶静怡。啊？于金？哎，于金不就是你们的总公司的董事长吗？是啊。哎呀，妈，你说我该怎么办啊？哎呀，宝贝儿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别伤着胎气啊！就是。好了，妈，咱先不说这事儿了，我带她去休息休息。好，慢点啊！赶紧休息，上楼慢点啊！慢点，小心孩子。对，慢慢的啊！现在什么也别想了，休息吧。你现在终于知道谁是荡妇了吧？现在说这个也没用。你知道什么最可怕吗？最可怕的是，如果于静跟叶静怡在一起的话，我们将得听叶静怡的，而且叶静怡想干什么我们都不知道，这才是最可怕的。想想以前你对叶静怡做的事儿，我想想都后怕。你是怪我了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你好好照顾自己，好好休息吧。不过，于金会不会让他来接替于清江的位置呢？不会的。于金这个老狐狸应该知道，如果让叶静怡接替这个位置的话，无疑是给自己安了个定时炸弹。那就好，我们只要和策划经理搞好关系就行了。我们最好把自己的公司开起来，开发自己的品牌，这样我们就不用依靠佳美了。咱们今天开什么会啊？于董叫我们过来的，具体什么内容我也不知道。是不是于清江从美国回来了？我不知道。你们好，于董，您来了。哎，坐。各位，我今天来是想向大家介绍新来的 Brand 的项目经理，进来吧。叶静怡，叶总。静怡，这里的人你基本上都认识，我就不一一介绍了。上任的第一天，总得说两句吧。大家欢迎。很高兴再次见到大家，我相信大家也会一如既往的支持我。倩倩，你也会支持我的，对吧？于董，我冒昧的问一句，这个总经理的位置是不是应该由董事会来决定呢？叶静怡还有另外一个身份，就是代表我到这儿来的。如果你有什么异议，可以直接向董事会提出来。我明白了，这就没有问题了。叶总，您继续。你来干什么？我忘记告诉你了，于总还没有把他的桌子清理出来，他还有些事情需要做，所以我现在需要你的屋子来做我的办公室。你休想！这是我的办公室，你给我出去！你叫唤什么？你现在是什么职务？难道你不清楚吗？如果你再继续用这间办公室的话，对其他人会很不公平。你可以用我之前的旧座位，那个位置没有那么差。我曾经在那里很努力的工作。你这个贱人！注意你说话的分寸。如果你敢再叫我贱人，我就把你开除。赶快把桌子清理一下，我今天会很忙。哦，差点忘了，你的抚恤金我提前给你，做好跟着小宝走的准备吧。
蒋明宇，王总，明宇，新公司筹备的事情一定要加快速度，另外要秘密进行。出什么事儿了吗？叶静怡替代了于清江。什么？这个于锦，非得把我打入18层地狱不可。哦，对了，茱莉亚的时装就不要买了，省得被发现。行，我知道。我就不明白，你怎么能自己买自己的衣服呢？你就这么操纵销售业绩的？花着钱，结果还蒙羞，你怎么想的？我怎么想的？你以为你设计的衣服很时尚吗？如果你争得过叶静怡，我需要这么做吗？你现在怪我啊？刚刚开会的时候，是谁把这件事情都揽下来了？对不起，我有点着急了。但是你放心，你不会被开除的。于金这个老狐狸，为了彻底打垮我，他是不会让你走的。也是，我明白了。他是为了讨好叶静怡，才故意把我留下来，让叶静怡侮辱的。我们去会会于金吧。你们俩怎么来了？我听叶总说，公司要解雇姚倩倩。是的，你是什么态度？我反对。为什么？在这件事上，姚倩倩只是用自己的钱买了自己的衣服，这纯属是个人行为，而且最重要的是，她的行为没有给公司带来任何损失。如果就这样把她解雇了，我觉得有失公平。是她自己的钱，几百万都是她自己的钱吗？真是我自己的钱。尹秘书，这是当初你我签的合约，佳美集团和华景公司的合作协议，自己好好看看吧。这上面写的很清楚，如果公司的利益因为某种原因受到了损害，我可以单方面的撕毁合约，而你必须赔偿所有的损失，并且退出董事会。于董，这些都是我自己的所作所为，跟王晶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没关系，你们俩是夫妻，又在一起工作，谁相信呢？从现在开始，我们的协议终止了。于董，如果你非要这么做的话，我也没有办法。但是，请你拿出真凭实据来，要不然的话，我会召开董事会议商讨这件事。王健，我一再给你机会，就是想让你自尊地离开公司，退出董事会。可你现在都不明白。于董，你做这样的决定，不单单是因为这件事吧？没错，我迟迟不做这个决定，就是在等叶静怡。怎么样？我的这个答复，你满意了吧？你来了。他怎么样了？不太好，进来吧。发生了什么？我把你跟我爸订婚的事告诉他了，他拉着我一直喝酒，所以就……我先出去了，有事叫我。为什么要这么做？
了像我这样的人伤害自己，值得吗？老公，我在想，我要不要去找叶静怡谈一谈，让她去找于金，让于金改变想法，怎么样？你不要这么幼稚，现在叶景怡明摆着要把我给毁了。我在想，他还是一个很心软的人。不管怎么样，一个人就算是变，也不可能完全变为另外一个人。我还可以打扰妞妞，这样他就会更心软了。如果这个有用的话，他就不会在我们的背后捅刀了。一定有什么办法可以阻止他。一定有什么办法。快点醒过来吧，让我向你道歉，让我好好的补偿。倩倩，老公，我突然想到，于清江。对，就是于清江。喂，明宇，是我。你去查一下，于清江什么时候回来？对，然后跟踪叶静怡，对，跟踪她。我们一定要掌握叶静怡跟于清江在一起的证据。他都这样了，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？不要告诉他我来过，好吗？好。好好照顾他。机场见。记住，如果韩彩一决定加入新公司的话，一定要给她最好的待遇。明天见。韩彩一，就是那个上过意大利杂志封面的设计师。对，新的公司需要顶尖的设计师，而且要设计出比他们更好的服装，要不然，新公司只是个烧钱的炉子。那我呢？我就要认那个贱人的宰割吗？哎呀，你怎么还想着你设计的事儿啊？我们之所以到这一步，不就是因为你的设计吗？好了，你想想别的吧，啊？那你让我干什么？我不设计，你让我干什么？我希望你休息一段时间，照顾好自己，照顾好孩子。倩倩，我特别希望你能像怀上妞妞的时候那样，好好充电，以后做事儿都先考虑考虑孩子，啊？好吧。哦，王静会物色那个叫韩彩一的设计师，他明天就会从意大利过来吗？好，你帮我查一下他飞机到这里的时间，还有把王静和于董事长终止合同的消息散播到市场上。好，叶静怡，你太卑鄙了，我不会原谅你的。原谅？你在我面前还好意思提原谅？你别以为你和于金订婚了就可以拥有一切，你以为我们会乖乖的在旁边看着吗？你走着瞧，我不会如你所愿的。别耍嘴皮子了，你有功夫在这里自吹自擂，不如担心一下你和王静的未来。我们的未来一定会很好的。我就算是没有事业，我还有一个很幸福的家庭。如果你能这么想，那就太好了。我会把你做的那些肮脏的阴谋向媒体娓娓道来，所以你也只能回家相夫教子了。
大概忘了吧？我在意大利还是很受欢迎的。那都是什么时候的老黄历了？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王静为什么要用自己的钱买你设计的衣服呢？姚倩倩，你的设计生涯到了尽头，明白了吗？你不过是一只会下蛋的老母鸡。我是下蛋的老母鸡，你连蛋都下不出来。你口口声声说爱这个爱那个，你能为他们生儿育女吗？我所有的不幸都是因你而起。你以为我会这么轻易的放过你吗？王总，出事了！出什么事了？现在市面上到处都是您和于金终止合同的消息。这么快啊？有些股东们已经开始低价出售股份了。这帮墙头草，明宇，你帮我以别人的名义把这些股票全部买下来，然后把我跟诗雅集团合作的事情散播出去。但是，不能说是新公司。您是要把事情做得像我们放弃了于金？对，我们放弃弱小的佳美集团，跟诗雅集团合作。我怕时间来不及啊。没什么，加快合作。明宇，马上预约诗雅集团的狄经理，这是我们唯一的生存机会了。不过有消息说，叶静怡正在跟设计师韩彩怡私下接触。这么重要的消息，你为什么现在才告诉我？我这不正要告诉您的吗？叶静怡，你给我玩阴的，好，我奉陪到底。怎么想起要见我了？喝点什么？还是卡布奇诺吧。黑咖啡。黑咖啡。静怡，你真的变了。是谁把我变成这个样子的？王静，是你杀死了过去的叶静怡，是你杀死了我爸。通过诬告小宝，逼着他逃亡，最终你还是害死了他。经历这一切，你还指望我继续做一个逆来顺受的受气包吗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还什么？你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吗？当年，你抱着抢走我爸公司的目的接近我，偷走了我的心还不算，让我接受了你跟姚倩倩的孩子，让我在不知道真相的情况下抚养了他6年。你认为我应该原谅这一切吗？叶静怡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你听着，我没有功夫跟你磨嘴皮子。我会夺回我父亲的公司，我会让妞妞重新做回我的孩子，你就等着吧。静怡啊，王进现在的日子不好过，这次你干得漂亮。还有很长一段路需要走，这只是个开始。是，这还远远不够，还没有到决定胜负的时刻。而且王进不是个一般人，所以你还是要谨慎。是，从一开始我就知道这件事情并不容易，但是到了最后，我一定要赢。每一个人都有弱点，只要你抓住他的弱点，就一定能赢。我了解王进，所以一定会攻击他的弱点。你听着，我没有功夫跟你磨嘴皮子。我会夺回我父亲的公司，我会让妞妞重新做回我的孩子，你就等着吧。
哥，爸让我今天无论如何也要把你带回去。我知道你对他有意见，可我们总归是亲人呐。行了，亲人，要真是亲人，他就不会这么折磨我，不会这么伤害我。哥，在爸的心里，你就如同长子一样。我真的是不希望你们两个因为一个女人闹得这么僵。或许在他眼里，就只是个女人，但在我眼里，静怡就是我的命，所以他抢的是我的命，你懂吗？我来，你怎么了？脸色这么苍白啊？你让我一个人静一静。是不是那个叶静怡呀？能不能不在我面前提叶静怡这3个字？哎呦，宝贝儿啊，你小点声行不行？你是当心孩子。倩倩，哎，倩倩，你怎么起来了？哎呀，亲家母，你小点声，你没看见她不舒服吗？啊，倩倩，你没事吧？妈，我没事。啊，你想吃点什么？我什么都不想吃，就是想休息一会儿。哦，那好，你休息吧。哦，对了，这是王燕买的那个关于胎儿的什么装置？他说用它可以和胎儿直接对话的，你要不要试试？哎，好呀！哟，这可新鲜。我做饭去了啊，赶紧去做饭吧啊！你歇歇吧啊。哎，这个，试试来。See you. Thank you so much. 你确定王静会知道我们给韩彩怡开出的条件吗？ No。可是，叶总有一点我不明白，您为什么要故意泄露这样的消息？这样王静不是会给出更好的条件去谈判吗？我会知道他开出的条件。我现在好奇的是，他能开出什么样的条件呢？对蒋明宇的调查进展的怎么样了？现在已经查清了蒋明宇挪用公款的事情。挪用公款？对。真不敢相信，王静竟然没有发现。据下面人的调查，蒋明宇最近在股票投资上亏损了一大笔资金呢。这是个不错的消息。我们叫车走吧。行，好。咱们这个月的工作做得还是不错的，但是呢，中间还是出现了几个问题。我希望咱们在下个月有所改进，因为现在公司的各个方面，咱们继续啊。海波，请进。我有事想跟你说。坐下说吧。不用了。有些话在你们订婚前就要跟你说，不过一切发生得太快，错过了机会。但是我觉得，现在说出我的想法还不晚。你说。坦白讲，我反对你嫁给我父亲。
起初我尝试接受你和他的关系，并且我也打算放弃。放弃什么？我和叶文彤的恋爱。你跟我妹妹？对，我原本想，如果你跟我父亲的感情是真的，我就让步。可是这真的没有那么容易。另一个原因就是于清江，他那么爱你，你却这么对他。我父亲和于清江的感情比亲人还亲，我不希望你插足毁了他们的关系。我很抱歉，这件事我真的不需要跟我解释什么。我来只是想告诉你，我爱叶文彤，他还不知道我父亲是谁，请你不要伤害到他。告辞。妈，怎么在这儿睡呀？回房间去睡吧。回来了啊？没吃饭吧？厨房里给你热的饭呢。不用了，妈。你坐下，坐下。我有话要跟你说。说吧。我要搬到于金家去住。为什么呀？我知道你在担心什么。你放心，我是不会忘记，是他帮着王静接管了爸的公司。你既然知道这些，你还要搬进去住，这不是羊入虎口吗？所以，我更要搬进去住了。我要去夺回爸的公司。妈，我需要得到你跟文彤的支持。这个世界上，除了你们俩，我不知道还能依靠谁。你一定要这样做吗？我必须这么做。好吧，既然你决心已定，那就去吧。妈，妈也许不能什么事情都保护着你，但你绝不会感到孤独和寂寞的。即使前面的路是火坑，或者布满荆棘，妈都会陪在你身边。既然你放弃了幸福，为了你的父亲和弟弟报仇，妈也会为了我的丈夫和孩子放弃一切的。请进。好，叶总，辛苦你了。事情办得怎么样？王静给韩彩艺的报价比最初的翻了1倍。那接下来我该做些什么呢？韩彩艺似乎对我们很感兴趣。先稳住他们，我会处理的。现在王静以华景公司的名义接触韩彩艺，表面上我们是在内讧，但实际上他在为自己的新公司做准备。那用不用把这个消息也散布出去？不用了，火已经够旺了。你不会敲门吗？叶静怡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李秘书，你先出去吧。好的。你把韩彩一从我们的预约会议中抢走，甚至不让我们联系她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你在说什么？我为什么要这么做？韩彩一现在连见都不见我们了，是不是你干的？这取决于他
我要为他的行为负责吗？再说了，我们都是一个公司的，谁见不都是一样吗？还有，你给他的佣金高出了我们1倍，你什么意思？看来你真的想跟我玩下去了。但我告诉你，我是不会眼睁睁地看着他跟你们签约的。知道为什么我没把你要开新公司的消息泄露出去吗？因为你根本就离不开于静。王进先生，据我所知，于董事长是不会同意你给韩彩怡提出的条件。其次，就你的经济实力，还不足以聘请韩彩怡。所以，如果你勉强自己的话，有些事情就会崩溃。那么，到时候你会怎么办呢？这个就不用你操心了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我是无论如何都不会让你得到他的。好，那就不要让我得到好了。忘记告诉你了，于董事长已经决定，韩彩怡的事情由我来负责，所以你以后不要打着华景公司的旗号与韩彩怡见面。来，吃点酸的啊，开胃，酸儿辣女多吃点啊。那给。怎么了，倩倩？不舒服啊？要不是饭菜做的不好吃？哎呦，你说什么呢？啊，来，青菜。我做饭用的米啊，选的是新疆米，那种米1年只能种1茬的。对。倩倩啊，多吃点啊。不仅仅是为了你，为了肚子里孩子也得多吃点儿。对，现在不是省钱的时候，想吃什么啊？让你婆婆现在就给你买去啊。对。怎么了？哭了？真的不好吃啊？那你想吃什么？跟我说，我马上就去买。哎，要不要叫王进现在回来呀？啊？哦，对，他现在是应该回来关心关心了。喂，什么事儿？王总，诗雅集团的狄经理来电。马上接过来。狄经理，你好。啊，谢谢。现在见面吗？好的，没问题，一会儿见。喂，妈。不是妈，我现在没有时间，你帮我开导他吧。啊，好，谢谢妈。忙，你再忙也得关心关心自己的老婆孩子呀。回不来啊？哦，对了，你赶紧去买只鸡去。哦。哎，你怎么不去呢？我不正忙着吗？你快去。钱不够呢。回来再说。李总啊，真是不好意思，让你大老远的跑过来，我这心里特别不过意不去。等一下，两位。这是？小炒河虾，两位一起慢用。谢谢。李总，这儿的河虾特别的新鲜，别的地方是尝不到的。来，您尝尝。哎呀，你这么体贴周到，我觉得我们的合作不会有什么问题啊。那就太好了。狄总，这是小弟的一点心意，请您收下。哎，这怎么行呢？我无功不受禄啊！无功不受禄。哎，狄总，千万别跟我客气。来，我是特别的信任您的。那好吧，不过丑话说在前边，我和我们公司老总虽然关系不一般，但万事都有一个万一。所以，狄经理，你言重了。就算生意不成，咱俩的情谊还在呢。
您说是吗？那好，我就多谢了。来，请。没想到，王静真的跟狄经理见面了。哎，叶总，如果王静和诗雅集团合作的话，那么韩彩怡就会顺风走。这样，王静的新公司可就真的要开业了。那我们就助他一臂之力。啊？喂，狄经理，是吗？谢谢你，我会告诉于董事长您所给予的一切，而且我在这里保证，我们一定会尽全力帮您完成您所追求的事业。好，保持联系。欢迎欢迎。您怎么起来了？应该躺在床上才对，这样会影响伤口的愈合。不会的，只要你来了，我会愈合得更快。班长，把东西拿到房间去。太太，您就看看您的房间吧。啊，别这么叫我，我有点不太习惯，叫我名字好了。哎，不，他叫的没错，你马上要成为我的妻子了。太太，就叫他太太。班长，把东西拿到房间，顺便带他去看看。太太，这边请。太太，您就先住这儿，有什么要求您可以随时叫我。谢谢您，班长。那您先休息吧，啊。景怡，今天老班长做这个菜，怎么不是以前的味道嘛？是我做的，我想着总吃老班长做的菜该吃腻了，就想让你换换口味。我说呢，好。我跟老班长说一下，多加2个人的饭。哎，静怡，你们回来的正好。静怡今天亲自下厨做了很多好吃的菜，一块吃吧。我就不吃了，我有事儿。我有点事儿。这俩没口福的。哎，你来了，猜你在这儿。哥，别喝了，喝酒又不能解决问题。啊，我喝多了吗？你看看你都喝这么多了，这不算多吧？我了解你的感受，可是咱们日子还长，你总不能这么折磨自己吧？我没事儿，我真没事儿。你先回去吧。我来就是陪着你的。好。陪着我，咱俩一起喝，来。小宝，爸，保佑我吧，给我力量吧。
喝这么多干嘛？没事，没喝多。行，没事。清江，你又喝多了。叔叔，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要握着他的手？他的手是你握的吗？你难道不知道他是我爱的人吗？你凭什么要握他的手？海豹，他喝多了，把他扶回去。走吧，哥。别碰我！叔叔，可你为什么要这么伤害我？你知道我有多爱这个女人吗？为了她，我可以放弃一切，你能吗？海波，愣着干什么？走吧，哥。我求你，你把她还给我。你要什么都可以。把静怡还给我，别犯傻了，孩子。他不值得你这样对他，知道吗？或许吧，叔叔。但是他对我太重要了，我求你了，他对你来说就是个玩具，可对我来说，他就是我整个生命。我从来没有这么爱过一个女人。别犯傻了！醒醒，醒醒！不就是一个女人吗？至于你这样，一点不像你的爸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的叔叔？你从来没有打我。我求你了，叔叔。我要怎么做，你才能把它还给我？你打我骂我都可以，我无所谓，只要你能把它还给我，行吗？说够了没有？等你醒了再来求我吧。咱俩回去，去吧。明白了，我的叔叔是一个铁子心肠的人。